是吗？那我得唱首歌。那相当不容易嘞。今天唱大悲咒可有感觉了。
呀，我微信没上呢哈，我上一下我微信，要不然你们微信我的时候我还看不见呢。牛再飞就算了吧，啪啪，帮我上一下微信，充电去了吧，好像搁外边呢。仙姑在4823，哎，可别说，我真的前两天我真的那个心态极其不好，我真的要去那个啥了，我真的要去出家了。那不用雷他，不用雷他，他们就是扣键盘的，真不用人。他骂我，我也少不了一块肉，是不是？我也啥也不缺，啥也不少的。愿骂就骂去呗。他边骂边生气，一下给人气过去了，这都没准儿。你要封他，他就越来越来劲儿；不是，你要骂他，就越来越来劲儿。要不就给禁，要不就给他踢出去了。不是啊，我寻思，这个我也不知道在直播间说好不好。我是这么自己想的，以后在山里边盖个房子。啊，收留一些人呐、啊、什么的，看破红尘的什么的，我是这么想的。嗯，我不收留你们，我收留女的，我要当老大在里边。谢谢谢谢谢谢大尾巴狼哥的棒棒糖。就是那个时候，就前两天真的心态是特别不好，完了嗓子可能也上火吧，还有点感冒，一直拖拖拉拉的没咋好。谢谢黑土哥的气球，谢谢黑土哥，求收留，不，绝对不能留啊，绝对不能留。你要可以的话，你可以在我旁边再盖一个，嗯，但收留就不能收留了，嗯。不能收留，嗯。完了，没有做斋任务的兄弟们，把斋任务做一做，我把这个响应开一下，大家帮我把响应过一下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啊！快点，沙浪的，嗯、啊，就不能太温柔，不能太温柔，嗯，我要霸气一点。啊，没有点响应的这个地方，帮我点一下响应，谢谢大家。完了，没有做斋任务的，包裹里边有个真爱，在你的包裹里边啊，对，就是这个爱心，就这样的爱心，它是免费的，你可以送出来。完了之后，我们还有个气球什么的，就棒棒糖什么的都可以送。嗯，盖一个69村，呵呵，不行。那天我们家粉丝给我发了一个，发了一个小视频，谢谢只看不说哥，发了一个小视频。等我过完任务，完了让连个麦唱首歌，我正好休息一下，过完的啊。发了一个视频说，问你喜欢喝什么酒，不是喝什么酒，就是你喜欢什么酒。完了那个女的答了一个，哦，我就笑了。但是我讲的没有意思，他看着视频有意思，你知道吗？是不是此时此刻应该发个红包？谢谢新人，谢谢有新人哥。九儿，看九儿在不在啊？完了，我刚要连蹦下去了，再往上，再给他蹦上来。谢谢大尾巴哥，谢谢大尾巴哥。呀，发错了，发那个龟虎哥那儿去了。我永远跟这一世春光陪在你身旁。唱过这歌吗？九儿好像不在，那不在，我给大家唱首歌吧。谢谢鬼谷歌，
对，鬼谷歌，我要连你视频，你签签啊啊！就是因为我连麦是要钱的啊，就哪怕没连成功啊，谢谢哥的礼物，谢谢谢谢。啊，让九儿唱首歌啊，已经过去了，嗓子还有点哑啊。我一跟你连麦，我就觉得我特别特别的，我不认姐，特别特别的啥的，就是叫丰满，嗯，特别有腹相，嗯，这么说可以，我特别的就是在你跟前一比较，我特别有腹相，以后不能说我胖啊，嗯，我正在减肥，谢谢那个年少轻狂哥，胖有胖的好处，九儿是深有体会的，来到我们这儿之后，是不是来个大风就知道体重是很重要的？然后那边真的风好大呀，嗯，一把吹把我给吹飞了。还好一下呜下就跑了，是我等我给拽回来了，唱首歌吧，完正好我休息一下，没有点关注给我们九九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唱个啥歌？哎，我找一下啊，刚才你连我的时候我正在吃饭，然后他们说哎呀那老大连你了，你赶紧的，我说行，然后我把晚饭下了，我赶紧跑过来，正在吃饭，我还没吃饭呢，一会儿咱俩一会儿下了直播一起吃。哦，你还没吃啊？没有，今天我七点半才直播。哎，谢谢。那饿坏了吧？嗯，还好，我正好喝点水。来吧，唱首歌，我关麦。好的。哎呀，这个，你一拿起水杯，我就想起你给我买一堆水杯。哇，你太狠了！哎呀，因为，嗯，我曾经在那直播间听你说过，你老喜欢，你很喜欢水杯嘛，然后我就给你买了几个。嗯，给我买了一堆。这样的，你喜欢就行。嗯啊，行，那我先关麦啊。哎，好的。嗯，他们说一条小河，让他随便唱吧，唱哪个都行，等会儿再唱别的。嗯嗯，嘴里还有饭。来吧。哎呦，好的，我有点小紧张，哥们稍等一下，我找一下。你是紧步我后尘呐。谢谢谢谢谢谢，感谢硅谷哥来了。好，一首黄河源头送给你们。哟六千的金庸。
啊，谢谢幽灵哥，哎呀，我去，很有爆发力啊！感谢秋天哥，谢谢老鹰哥、灰谷哥，还会说话，还有农村哥啊，还有这个半生缘哥，还有金福哥，好不好听啊，兄弟们？谢谢谢谢，是我非常记得。真的，这个属于民歌吗？嗯，啊，好像是，好像是。好，这个等会儿啊，我得那个啥了啊，没有点击响应的啊，把响应点一点，兄弟们把响应点点，还想听歌的啊，把任务做一做啊，我们再唱一首。感谢飘落哥，谢谢威哥送来的心想，感谢飘落哥送来的气球，谢谢，谢谢谢谢。好了，喜欢九儿的帮九儿点点关注，这个地方没有点响应的，大家可以点一下响应。开真爱呢是1块钱一个月，谢谢大家，谢谢谢谢。哎呀。还差好多呢，还差好多呢啊，还差好多呢。谢谢。他们说歌的名字叫什么？黄河源头，也是一首民歌、嗯，是不是？嗯，它跟那个黄土高坡有点像。嗯嗯，我还是比较喜欢黄土高坡，特有气势，唱着。那好吧，接下来这个召唤就交给你了啊，召唤就交给你了。还有33间。还有14个，还有14个、嗯，谢谢秋雨哥，谢谢谢谢秋雨哥、嗯，哥哥们没有点召唤的，赶紧赶紧的，嗯，那我看一会儿唱什么歌呢？我菲儿姐你想听什么？他不说信天游你会唱吗？信天游，嗯，他那还是黄土高坡吧，点黄土高坡，黄土高坡的比较多。行行。这歌让你唱火了，谢谢芒果哥，谢谢芒果哥。好、啊，他们问你会不会唱九儿，谢谢微笑哥，把微笑哥找一下，爆卡下滑，谢谢、嗯、谢谢。会唱一点，但是我怕唱的不好。欢迎秋雨哥，Hello， 欢迎秋雨哥，把秋雨哥抱一下，来吧，那就来个，唱九儿还是唱黄土高坡？欢迎秋雨哥，秋雨哥在哪儿呢？九儿，黄土高坡吧。那你就留着在你直播间唱吧啊，想听的就对，因为这首歌是我菲儿姐想听的，所以我就想唱这首歌。嗯，好，其他歌我们到直播间再唱吧。嗯，好，那我先关麦，你找一首黄土高坡、嗯，我看看是秋雨哥来了没。好。好，我关麦了啊。嗯，好的，好。然后哥哥们赶紧帮我菲儿姐点点召唤了啊！谢谢大家，谢谢，辛苦你们了。哎，你又连电了吗？怎么突然这样？怎么突然这样？太不给我面子了。哎呀，谢谢听到哥。哎呀，我的心。天道哥加油抽气球啊！谢谢天道哥，我去了，谢谢天道哥，再试试看看。嗯，好，是不是机架的问题？对，我机架好像是有点问题了。你再放试试，不行，完了话，一会儿你去弄一下。太不给我面子了。嗯，好吧，今天好不容易啊，来见到我菲儿姐，真的。那你这样吧，你先去整一下机架吧。完了，你这样，你先重启一下电脑试试。嗯啊，雨熙周年庆，差点给忘了。知道了，等会儿下直播咱直接一起都去啊。那这样吧，点点九儿的关注，完了九儿重启一下电脑试试。好，好的，好的，谢谢我菲儿。谢谢天道哥，谢谢天道哥吧，天道哥晚上抱一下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我还特别想听那个黄土高坡，他每次来了我都想听。哇，亲爱的，听到哥有没有喜欢听的啥歌？啊，不着急，一会儿咱一起去哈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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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学者哥。我周年庆的房间号，我周年庆也是在这个房间呀。听到哥，听到哥，有没有喜欢听的啥歌？听到哥 ，Hello， 欢迎后进来的兄弟们，还有咱家的小伙伴们哈，今天这么卡呢，是
是我也觉得特别卡，可能这两天 YY 都特别卡，有的就是来了进来的时候都有的时候看不见，可能会有打字限制啥的，都不是那个，都不是我的问题，也不是你的问题，是 YY 这个系统比较卡。谢谢切巧小了吗？好，那声拉大一点啊。加油，天道哥抽气球。天道哥，你抽了多少个气球了？谢谢过于太美哥。只有电脑上才能开，跟大家再讲一遍，守护只有电脑上才能开，因为这个守护在这个地方，我的贵族那个地方就可以开了。还有啊，就私聊你们的冒充主播的非常多，千万不要相信。明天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日子，是菲儿直播了4年，成立军团4年的一个日子，4周年庆典，6月9号啊，大家6月9号7点不见不散啊。是啊，到时候咱们就4岁了。找首歌啊，这都是那啥，都不点歌是吗？都不点歌的话，那我就随便唱一个吧。真的特别好，欢迎信人哥，信人哥又卡出去了吗？还是换号了？刚才把这首歌送给天道哥，也代表天道哥把这首歌送给我们直播间的所有的兄弟们。牛在飞。他说是一
的响应哦，兄弟们啊，咱们家兄弟不要忘了点响应。完了，没有开真爱的兄弟们，喜欢菲儿的可以帮菲儿开个真爱，感谢三喜大伯，谢谢，感谢哥哥送来的棒棒糖。这个地方啊有个响应，喜欢主播的可以为主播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菲儿想听白眼了，我明天给你唱好不好？我昨天已经唱过了，我唱点我昨天没唱过的歌。一组一三一四卡，欢迎峰哥，给我峰哥唱首歌啊，再给我峰哥唱首歌。峰哥昨天那三首歌叫啥来？第一首歌我怎么给忘记了？啊，这个歌，这个歌我会了一点点歌，谢谢峰哥。但我以前应该也唱过，但是我都给忘了。谢谢大家送来的礼物。
杀星星的能不能来组气球？哎呀，谢谢胖哥。刚刚刷星星的要刷一组气球啊，要不然不让你刷星星。他们都偷摸的刷，就我下直播了，你就在这猫着瞅，嗖嗖嗖，一会儿一个六六，一会儿一个一三一四，嗖嗖嗖，就这样式的，偷偷的刷。完了，我直播的时候都在刷气球。谢谢李夫哥，还有子宇哥，哎呀，厉害啦，厉害啦，谢谢。哎呀呀，谢谢秋雨哥，谢谢啊！刚才还有谁刷星星了？啊，欢迎夏天姐。哎呦，对，在路上哥这还刷星星了，感谢在路上哥刷的气球，么么哒！还有正南王哥，我要，对，你就气我，我一会儿我就过去了，我告诉你。谢谢商哥，南联王，你就气我。哦，对，谢谢小杜南哥，你们就气我。谢谢我杜南哥，一会儿我要做，不对，我过不去，不用做人工呼吸。谢谢风哥，谢谢转角遇到你的美啊！刚才刷这个哥，你刷了一组星星，记得要刷一组溜溜气球啊！谢谢。菲儿为什么不可以刷星星？没有，跟你们开玩笑呢。因为星星提成低，但是可以抽奖，就是你们刷的礼物，都是一毛的，只是我这块不太一样，你们那是一样的。谢谢夏天姐，谢谢芒果哥，哦，谢谢，感谢三喜大伯，哎呀，谢谢啊。谢谢夏天，谢谢我夏天姐送来的气球。但是你们可以抽奖，但是如果刷了星星，就记得一定要努力抽到球啊！抽到球可以放给我，就是你们刷完星星之后会有抽奖啊。他们可能不知道，我给你们转播一下。谢谢渔具哥，就是只有电脑用户，手机用户不能的。完了，在这儿就能点击抽奖了，一个券、十个券啥的，就一个的、一抽的、三抽的啥的，就在这儿抽。完了会中个气球啊什么的，啊，这个都是我以前抽的。啊，谢谢芒果哥的，记得就是你们刷完了星星之后，在这个有个券，记得抽。抽完了之后会有个水晶球在你的包裹里，我还有帽子呢，哎呀，还有这么多帽子呢，啊，会有个水晶球，记得把水晶球也送给我啊，嗯，谢谢大尾巴狼哥，牛，要气球哥，不要，棒棒糖也要，就是最好的话还是气球，哦，谢谢商哥。帽子是绝版了，那是。嘿嘿，正南王、蓝天王分清楚。好吧，那个你们都是这样。谢谢商哥，我学好了，我从来不玩。那我就唱一个最右啊，那行，那我就把这歌唱一遍吧，好吗？这样，我唱一个这个歌吧。还是那一眼，还是那情最难忘。双这首歌送给咱们直播间的每位兄弟姐妹们，落叶叫一段情，一段情歌，一段伤，对镜上孤芳，寂寞酒杯饮惆怅，醉心难眠念情郎。一段难忘的过往，嫣然回首，两眼泪汪汪。一段情，一段伤，泪往心里淌。一首情歌，一段情伤，多凄凉。一段情，一段伤，一段难忘的过往，嫣然
回首，两眼里过往，一段情，一段伤，一曲离别伤，一段情伤，一首情歌多凄凉，一首情歌，一段情伤，一段情伤。的人叫我怎能忘，一首情歌苦到天亮，一段情伤有一段凄凉，一段凄凉苦短长，爱过的人叫我怎能忘，一段情，一段伤，最难忘的是过往，再次回首，两眼却泪汪汪。一段情，一段伤，一段难忘的过往，嫣然回首，两眼泪汪汪。一段情，一段伤，一曲离别伤，一段情伤，一首情歌多凄凉，一段情伤，一段情伤，一段情伤苦短长，爱过的人叫我怎能忘，一首情歌苦到天亮，一段情伤有一段凄凉，一段凄凉苦短长，爱过的你叫我怎能忘，一首情情伤要苦断肠，错过的人叫我怎能忘，爱过的你又如今何方，一段情伤有一段凄凉，一段凄凉苦断肠，爱过的你叫我怎能忘，一首情歌越唱越凄凉，一首情歌越唱越凄谢谢信仰哥，还有听哥，谢谢姑姑哥，还有路上哥、渔具哥，还有商哥、南陵王哥、泗水哥、芒果哥。谢谢大家的礼物。哎，好听，我咋胖了？胖了，我本来我就不瘦啊。谢谢那个懒汉哥，还有不忘初心哥。谢谢那个泗水哥，谢泗水骄阳哥，还有不语哥、韩信哥，还有军哥，谢谢你们送来的礼物，谢谢大家送来的水晶球。歌的名字叫《一段情伤》。祈福的种子早已发芽，思念。一段情，一段伤。嗯，风扇呢？风扇搁旁边呢，在我的旁边呢。谢谢转咪咪哥。胖点证明我身体健康，嗯，自己找借口而已，是的。谢谢年少轻狂哥，怀念青春会唱吗？会唱啊，昨天唱过了，我今天唱点昨天没有唱过的歌。
好久没有听了。行，在路上哥，谢谢你为菲儿刷的礼物还有他的真爱。哥，我们家一组1314气球卡黄，要不你卡个黄吧，你都刷了，我瘦了不好看。嗯呢，对对对对对对，是的是的哥，对对对，你说的一下，我告诉你，大哥说话就是不一样，一下就说到重点了。谢谢于俊哥。嗯 ，YY 是不是有问题？有限制？是的，感谢风友听歌送来的星星。就是你们手机刷的不能抽奖，只能是电脑上抽奖，一定要记得，手机用户不要刷星星，电脑用户刷了再记得去抽奖。嗯，在这个电脑下方有个抽奖那个钻石，一直在晃晃那个地方。雕就算了吧。谢谢德哥的星星，谢谢2893的懒汉哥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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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稍微的喘口气休息一下。嗯，蝴蝶不哭有点高。嗯，为什么越来越胖？因为我以后都是重量级的歌手。嗯，欢迎十二哥，欢迎咱家的兄弟们，谁来了记得帮我欢迎一下哈，谢谢火麒麟哥。哎呀，我都唱不过来了，还要唱啥歌？谢谢大家的星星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对，下定决心忘记你，这个歌太悲伤了。我怕，那你们准备好纸巾，我给你唱了。嗯。哪家无所谓，嗯，谢谢谢谢，只看不说哥，那还有所谓呀，披上我们家的马甲，我多有面子呀。谢谢小贝哥。彷徨如是这卡碟了，刚才倒过去的。在彷徨的路上，我的心情暗自伤，多少快乐往事都随风飘去远方，说好不悲伤，为何泪红了眼眶，只因对你情太深，曾经相爱到放弃，如果继续也没有意义，曾经迷失了我自己，我会离开你远去，走到海角天边，刻骨铭心这份真情，还不及下定决心忘记。随风飘去远方，说好不流浪，为何泪红了眼眶，只因对你情太深，曾经相爱的放弃，如果继续也没有意义，曾经迷失了我自己，我会离开你远去，走到海角天边，刻骨铭心这份真情，含泪下定决心。
如果继续也没有意义，曾经你是我自己，我会离开你远去，走到海角天边，何苦铭心这份真情，下定决心忘记你。火麒麟哥、志哥、新人哥、鼓舞哥，还有素颜哥、初夏哥、南山哥，还有帝王哥。啦啦啦啦啦啦啦。欢迎最上哥，我欢迎后进来的兄弟们。开卡吗？我休息一会儿。哎，桃子在吗？我看我今天刚刚我还看着桃子来了，好像迷西西了吧。休息一会儿，我看看。你别逗逗逗啊！你们准备好了？今天我就要给你立哥医药费呀、啊！我要准备给你立哥医药费的，你们准备好了，我就打。没准备好我就不能打。祖国的飞人为什么呢？谢谢，我想有个家。谢谢冰冰哥，谢谢冰冰哥。说说爱情，这个歌确实点了好几天了。平时我还不怎么太唱，这个还行。这首歌不高，可以唱一唱。学了需要有分，都说有缘有分走到一起，还要彼此去珍惜。都说红尘恋情很凄迷，都说茫茫人海很难再相遇，都说经历走到一起，相互搀扶一生不容易。爱就爱他轰轰烈烈，不管来
谢谢那个。天哪，我哥怎么又走了？谢谢二傻哥，还有九棒哥。哦，啊，谢谢家长，谢谢。谢谢大志哥，光阳光明媚哥，天宇哥，在路上哥，只看不说哥，还有我想有个家，谢谢秋天，谢谢秋天哥，谢谢，感谢家长哥，谢谢家长哥送来的气球，还有聆听哥，似水哥，还有老头，还有顾五，我家顾五哥，我们家顾五哥属于是什么人呢？说是场控还不是场控，说是就是能刷礼物的大场控。又有人说你是亲信呢。嗯，就是每一次姑姑哥我来直播间都在公屏上打字跟小伙伴们聊天，而且还不用开工资，而且还给我刷礼物，赚到了我，我告诉你。欢迎能哥，又是一个不眠之夜，咋的了玲姐？不开心怎么了？怎么不开心啦？因为你没有男朋友是不是？套路，我这个都看过了，不开心什么的。欢迎峰哥，我怎么感觉一会儿进去一会儿出来，是不是特别卡呀？好了，咱们家场控有卡掉的再回来，好了抱一下啊。爱琴海，以后土锅哥可是很有那个啥呀哈，这个歌可是没有人点过。谢谢牛牛哥，这两天特别卡。爱琴海呀，这个歌有点高，好像我都好久不唱这歌了，都是有点草原那股风味的，有股草原味道的歌。重新听到抽琴歌是不是也卡？一会儿进一会儿出的。其实这爱琴海对我来说印象可深刻了呢，还是不是天边的大海流淌一万青丝，流进了高原不再离去，
喜欢主播的可以为主播点点关注哦。丫头把心愿过了。哎呀，对，我每天都会把这些东西忘了，你们每天都会提醒我。对，就是没有点关注的手机上方可以点我的关注，我现在都有动态图了，而且我的动态图老牛叉了。嗯，我看一看。嗯，瞅瞅，拿去了，看我的动态图是这个吗？哎呀，太牛叉了！真的，我告诉你，我的 YY 动态图很潇洒的，老牛叉了，真的。手机上的动态图，就不停的照。但是我觉得就是看时间长了，有没有那个，有点烦人了，就是看着迷糊，就是。我的动态图啊，我的动态图要告诉你发过去，有我微信的想要的啊，谢谢于剧哥。手痒痒了吗？这怎么能是手痒痒呢？手指盖要嚼了，太长了。够吗？帮我收一下多少？我这个只能看见那个啥啊。谢谢啊，我只能看见那个什么啊，我只能看见那个啥，哎呀，来首伤雪，行，哥等一下啊，现在有个紧急的事情啊，有个紧急的事情，这个东西要怎么弄呢？这个要怎么转载呀？这个我不会手，我不会那个。哎呀，你们都发我也发不过来呀，我这玩意儿怎么弄啊？这个东西右键吗？添加表情是吗？是这样吗？是这样吧。完了我看看啊，应该添加表情完了之后，哎呀不行，万一再逼着我上点啊，添加表情，嘿啊，发过去了，哥，收一下啊，啊，还有我的小叶哥，等会儿，别着急啊，我先直播啊。别着急啊，先直播，为啥呢？反正你都发过来了，是不是？啊，不着急。有24小时的啊，伤雪，刚才我哥哥点的伤雪还在吗？我要唱了啊，雨夜的对流，耳朵的对流，回来哥有没有喜欢听的啥歌？好久不见你啦。伤雪好长时间都没有唱了。
从前的世界，我们在雪中追逐嬉戏，串串脚印在我心田，还是那个飘雪的冬天，你和我分手说再见，忘记你离去的身影，雪花泪水模糊的很冷啊，我怎么感觉这么冷？刚哥刚唱歌出没出汗？没事的没事的，别担心，我出汗了我就会自己保护自己，就不会吹风扇了。谢谢于巨哥的气球，谢谢。风一样的女子，我不是，我这辈子就羡慕两种人，一个就是事业做的贼牛，走路都带风的那种，唰唰的；还
有一个就是如胶似漆的那种啊，性格像小绵羊，像小猫一样。我呢，正好是他们中间，走路不带风，也不温柔的那种。卡那儿了。我觉得这事业做的贼牛叉，那种走路都在唰唰的风，真的都能看得出来。嗯，我正好卡中间了。我是农民企业家。什么呀，真是的。没有点直播室通知的可以点点菲儿的直播室通知，一会儿我就要下直播了。你是属于，但是属于那种带风经常踩香蕉皮的那种滚犊子。哟，欢迎黑土哥，欢迎黑土哥。黑土哥，有没有你除了那首歌有没有别的歌喜欢听的哟？那个歌太高了，谢谢黑土哥的气球，谢黑土哥，嗯，谢谢大家送来的礼物，你点首别的歌吧，啊，你点首黑土情歌，我不会唱黑土情歌，西海情歌，还有啥？感谢黑土哥。不会追梦，黑土哥抱不上来呀，那是卡住了吧？听心我不会唱啊，但是我可以学呀，学好了给你们唱。这个不能嘚瑟，不能嘚瑟，因为明天就周年庆了，本身嗓子就那个啥，嗓子就有点没好利索，就是最近可能感冒引起的，嗓子都这两边都疼，上火，牙都全肿了，这里边啥都肿了，就是不太舒服，就不能来唱《鸿雁》呐，《鸿雁》也行，我估计黑土哥也会喜欢这首歌。谢谢呀，这首歌送给我夏天的爹，也送给直播间的兄弟们，更送给我们黑土哥。黑土哥三十出头，我好一点给你唱。嗯，这个歌也挺好听的。
己唱完歌一定要给自己一点鼓励，要不然自己都没有动力了，真是的。谢谢，感谢大家的礼物，谢谢咱们家小伙伴们，还有所有兄弟们送来的礼物，谢谢我就是我，还有鼓舞哥，谢谢我大志哥，还有秋天哥、渔具哥、眼镜哥、飞方锤哥。哎呦，这么多人腻我。昨天我又说唱女儿情了吗？欢迎满哥，欢迎满哥。满哥最近有没有啥想听的歌啊？对，也不能一来了我就能就给你唱孟婆的碗呀，咱们是不是得跟着时尚的潮流走一走？我就知道你听孟婆的碗，还有没有你陪伴真的好孤单，再我就不知道你喜欢听啥歌了。谢谢我彩就不会改变，就是什么我就是我不会改变。今天可能会忙，到晚上的时候可能太会挺晚啥的。曼哥啊，你最近有啥想听的歌吗？你发现没？是吗？谢谢渔具哥。休息一会儿，再见只是陌生人不好吧。昨天我答应唱怀念青春了吗？那我唱一个，我给忘记了。我满哥也没说要听啥歌哟，我总唱孟婆的碗，不总不唱烦了吗？这首歌叫《怀念青春》，送给大家。那时的我们拥有滴滴答答的流着，却留不住一个黄昏。曾经的爱很简单，不需要费力的眼神，牵手走过的山岗，将时间载满几分。怀念那我们的青春啊，出美丽不舍的泪花，怀念那我们的青春啊，留下的脚印拼成一幅画，最美的风景是你的笑容，那一句再见有太多的放不下。很多的人，很多的事，成为过去，也就是我们怀念的青春。那是我们的拥有，滴滴答答的秒针，却留不住
住一个黄昏。曾经的爱很简单，不需要费力的眼神，牵手走过无人山岗，向时间再慢几分。怀念那我们的青春啊，昨天在记忆里生根发芽，爱情滋养心中那片土地，绽放出最美不舍的泪花。怀念那我们的青春啊，留下的脚印拼成一幅画，最美的风景是你的笑容，那一句再见有太多的放不下。怀念那我们的青春啊，昨天在记忆里生根发芽，爱情滋养心中那片土地，绽放出美丽不舍的泪花。怀念那我们的青春啊，留下的脚步拼成一幅画，最美的风景是你的笑容，那一句再见有太多的放不下。谢谢啊，谢满哥，哥的名字叫怀念青春。今天到9:30，因为我今天直播晚了。谢谢满哥，还有豫剧哥，谢谢南陵王哥、天道哥、九州哥，谢谢风采哥、福星哥，这首歌也送给满哥，啊，歌的名字叫《一曲红尘》。谁把黄蝶写成碑？谁在千年第一回？红尘总有梦，何必为是与非？历尽了沧桑，更懂得无悔。谁把花心化作泪？谁在梦里人相随？人生这杯酒，怎么喝都是醉。去面对冷冷的泪眼随风吹，才知道离别的滋味，多少寒霜，多少心碎，多少无奈慢慢体会。飘飘的落花似流水，才知道花期的珍贵，多少寻觅，多少负累，多少花间依然你最美。歌的名字叫《一曲红尘》，谢谢知足笑。谁把花心化作泪？谁把梦里人相随？人生这杯酒，怎么喝都是醉。过往的云烟，坦然去面对。冷冷的泪眼随风吹，才知道离别的滋味。多少
峰哥，谢谢天道哥。哇，谢谢于俊哥，谢谢牛哥，谢谢峰哥，谢谢我满。休息一会儿，缓解一下。召集令已经开完了，你们是不是没有赶上啊？我瞅瞅啊，看我们家家宴任务过多少了。嗯，谢谢，瞅瞅刷刷的。没有了，谢谢天道哥，我这块爱动呢。谢谢天道哥，谢我满哥。还差一点点啊，还差一点点，我们每天都过6000多的哟，啊，6000多，哎，对，这样，这样就看得全了。谢谢大家，谢谢谢谢。好了，没有过摘肉的兄弟们，把摘肉过一过。这个包裹里边有免费的，包裹里边有免费的那个，有个真爱啊，有个真爱。写着真爱，完了是一个桃心那块，把那个也要送出来啊！谢谢大家。哎，你看一说就送了好几十个，一说就送好几十个。哎呦，唰唰的，唰唰的哈！看看，一会儿就超过上边的了。上边是5912个，下边是5831个啊！送出一个加一分，送出一个加一分。没有转发朋友圈的可以转发一下你们的朋友圈。完了，没有响应的记得每天都要响应啊，分高啊啊！咱们等级最高的，哎呀，真的没谁了啊啊！这前几名的啊比较稳定啊，值得奖励，么么哒！辛苦了啊，辛苦了，咱们家的兄弟们都辛苦了。包裹里免费的送一送，看看谁没有送，看谁没有送，我一说就送啊啊，我一说就送出来了。做一个真爱任务，刷一个小气球就行。谢谢大家，谢谢谢谢谢谢。当哒哒哒啦哒哒啦哒啦哒哒哒哒哒哒哒，没有撵上哦，我们的免费的礼物没有追上呢。免费的就是在你的包裹里，在包裹里边啊，就像那个礼物旁边有个包裹，一打开就有个真爱，但是你是真爱哦，必须是开了真爱的那种。谢谢大家，谢谢谢谢。累计起飞15架小飞机，达成6级飞机成就，获得专属飞机勋章，恭喜我满哥。我开了要做真爱任务，真爱任务。嗯，谢谢谢谢。哎呦，哦，饱饱的了，饱饱的了，恭喜，也祝天道哥还有我满哥抽到气球啊，抽到气球。谢谢谢谢谢谢，啊，看还有多少个啊？我们6000，我们到6000我们就下，我们到6000就下，马上就追上了，看不看？5903个了，免费的，走一走了啊！一个月真爱快7级了，这么厉害！嗯，那我放一首我的歌吧，我放一首我的啥歌呢？可以就这样。好，可以就这样。好了，没有做真爱任务的，此时此刻把真爱任务做一做。哎呀，小号的可以这个竞技小号啊，马上追上了啊，我们到6000。30多个，还有30多个。
首歌。还有十多个啊，没有送礼物的兄弟们，没有送家用的，免费的放福里边打开一下。黄昏总要黑夜，谢谢涛哥，哇，谢谢姑娘，感谢乔琪姑娘，谢谢。坚决如铁，困难中有种热泪烧伤的错觉。气球卡皇，哇，谁？刚才那个男人是谁？哇，我翻一翻，感谢崔红颜。哇，完了，感谢妹子，他太快了。谢谢于志哥，包括你免费的要送出来啊，送出来啊！你们就是我的原动力，兄弟们，感谢激动。从你口中说出再见，坚决如铁，困难中有种热泪烧伤的错觉。还有这个叫占便宜的这个哥哥，别人家的老公，谢谢一听哥哥，还有大厨哥哥啊，谢谢大家，不要单个人刷星星哦，要刷一个气球。谢谢兵哥，真爱任务每天都不忘，谢谢大家，谢谢谢谢。哎呀，厉害了，嗯，我们过了六千了，谢谢谢谢，也感谢我满哥，还有新人哥，还有听到哥。这两天属实是吃的老饱老饱了，谢谢那个谢谢我满哥，谢谢我满哥，谢谢，真的特别谢谢我满哥，也谢谢新人哥。我要去参加生日会了，是的，谢谢听到哥，还有黑土哥、风哥、新人哥，还有鼓舞哥、商哥，在路上，还有我就是不会改变，还有学霸、秋天、小易，还有回来了，还有纸钓鱼、纸钓龙鱼、巨哥，还有九儿，谢谢夏天，还有炮哥，还有拒绝马甲，还有老鱼哥，还有我们的去那个啥，去过生，他是周年庆是吗？一会儿去，我们一起去哈。还有这个我花心哥、微笑哥，还有知足常乐哥、飘落哥哥、南陵王哥、东边雨哥、飞猫腿哥，还有谁懂我，谢谢小贝，还有521哥给卡上黄了没，刚才我看好也没卡上，现在卡上了吗，有一家人啊，谢谢那个，感谢 Kings 是不是 Kings 怎么发音这个我也是不太懂啊，谢谢哥送来的小星星，谢谢那个子宇哥，怎么读？你们总整些英文，你讨厌呢 ？Case 是 case 吗？不是吧？谢谢那个硅谷哥，还有家长哥。魏武银哥，还有大尾巴狼，还有就是听歌，还有这个英文字母哥，整的简单点的，我学历太低，后边不用死啊。